我严重怀疑这个原来是装涂料的桶。朋友们，夏天来了，又到了吃冰棍儿的季节，所以有好多粉丝问我说：“泡泡，在美国都能吃到什么样的冰棍儿呢？”那今儿咱就一起去超市看看。出发。到地儿了啊！平民超市沃尔玛。现在拉斯维加斯每天都40多度，在外边走2步分分钟中暑。朋友们，我先来声明一下啊，我真的是因为拍视频才来买冰棍儿，绝对不是因为我想吃。哎呦，你看这过道两旁的柜子里边全都是冰棍儿，这感觉种类还不少呢。国内的哈根达斯我高攀不起，美国的哈根达斯我爱答不理。4块钱来一盒，士力架出的冰激凌你们听过吗？好奇尝一下。这个粉色冰棍儿看着也不错，猛男夏日必吃。还有这么大的一桶冰激凌才卖4块多，这羊毛不好等啥呢？行，今天就买这几样吧。冰柜里边的其他几十种，咱们留着以后再测。一共花了20块8毛1。哎呦，这可真够沉的。这是今天从冰柜里边脱颖而出的4种冰激凌，咱看跟咱国内的有啥不同。来，第一个哈根达斯，它有很多种口味，我买的这个是开心果的。舔一下这个皮儿，不要浪费了。冰激凌看着很瓷实，开心果仁也是满满当当。入口一股非常浓郁的奶味儿，料是真舍得给，吃进去满口都是开心果，不愧是哈根达斯。来，第二个，这是个我不认识的牌子，但是封面上的图看着感觉特别好吃。我靠，这么多根儿！咱看看这实物与图片符不符？哎，真挺像回事儿，上面铺满了黄色和粉色的碎屑。里边是很浓的草莓夹心儿，外皮吃起来有一股燕麦的口感。这个冰激凌也不错，主要是5块钱12根，太值了。来，下一个，这个我保证你没见过，士力架冰激凌，看起来跟平常吃的士力架没啥区别。打开之后看着感觉也一样，这不会就是把士力架给冻上了吧？哦，你们听见这声了吗？外边这层巧克力皮特别的脆，里边是很软糯的冰激凌，像嗦了一口冰凉的奶油。我必须再打开一个。哇，ASMR 级别的享受。来，最后啊，大桶冰激凌，我严重怀疑这个原来是装涂料的桶。哎呦我去，这里边看着也像涂料，红绿黄3种颜色，分别是树莓、柠檬和橘子口味。吃大冰激凌就得配大勺，狠狠地蒯它一个球。哦，冰脑门了，这个完全就是一股香精和色素的味道，一点奶味都没有。但是这么一大桶才卖4块钱，你要啥自行车？行了，今儿就这样吧。要是这期点赞高的话，我就再去超市把其他几十种也给测了。哇塞！哎呀，你敢相信这是2盘洋葱？朋友们，美式炸洋葱你们吃过吗？我刚刚在拉斯维加斯发现了一家餐厅，据说卖着全城市最好吃的美式炸洋葱。那咱这就一起去尝尝。出发！到地儿了啊！这家叫 Cali Bombs 加州炸弹，炸弹呢就是洋葱的一个外号。Hello, hi, can I order some takeout? 小姐姐看到我帅气的容颜，害羞到说不出话，不得不叫来同事帮忙点餐。Would definitely recommend the street bomb. It's actually one of our most popular bombs. Would Okay. you like to try that? Yeah, of course. I mean, whatever you recommend. I've never been here. Okay, it's all up to you. I mean, anything else for you today? Would you like to make that a combo actually? I think I'm good on the combo. Just get the individual item. Would you like a drink for your food? They're kind of alike, so. I have my water in the car, so I'll just get that. Just making sure. We'll call this number next window, okay? Just give us like a few minutes. All right, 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这顿加小费花了32块6。Both the motor bomb and the street bomb, okay? That's everything. Have a wonderful All right, day. thank you very much. 今儿咱吃美式炸洋葱，这个是他们家最招牌的3个带洋葱的食物。说实话啊，我还从来不知道洋葱能做出什么花样呢。来，第一个炸洋葱汉堡。哇塞，哎，这个汉堡看着真的是非常网红啊！中间夹着一个完整的炸洋葱，看着贼敦实。掀开之后，满满的芝士和辣酱。这个汉堡咬下去，主要是洋葱的清爽，甜甜脆脆的，跟我之前吃过的汉堡口感都不一样。来，开胃汉堡吃完了啊，接下来上咱们今天的主菜，这是他们家的2盒洋葱炸弹。哇塞！
哎呀，你敢相信这是2盘洋葱？它这是把完整的一个大洋葱炸成了菊花，直接炸的。左边这盒堆满了牛排肉和美乃滋，右边这个看着像火山一样，铺了一层辣奇多粉，还有美式芝士。来，咱先来尝尝这个火焰山。哇塞，直接拎起来一块啊！芝士顺着洋葱条不停的往下流。外皮酥脆，里面是洋葱的清甜，再配上芝士不停的拉丝儿。你平时要让我大口吃洋葱，我可能不爱吃，但是做成这样，我能给你干10个。接下来尝尝这盒带牛排的，这个看有点像那种美式牛排薯条。它这个牛排腌的特别入味，也很有嚼劲儿，但是这个感觉就没有太多的洋葱的味道，没有这个火焰山这个吃着爽。来一口它里边这个小辣椒。哇，不辣呀，一点也不辣呀！哇塞，我的天哪，这绝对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大的披萨！朋友们，在美国用1美金、10美金和100美金分别能买到什么样的披萨呢？它们的质量和口感到底能相差多少呢？出于这个好奇心，今儿咱就一起去探索一下。出发！要想用1美金吃到披萨，那只能来美国廉价披萨店必胜客看看了。Hello, hi. So I have a budget of $1. Just wonder if you have any pizza item for $1 here? No, nothing for $1. I wish. I wish too. 完了，吃瘪了，连必胜客都没有1刀披萨。不服气的我，于是又来到了美国另一家廉价披萨店达美乐碰碰运气。No. So I have a budget of $1. Just wonder if there's any pizza item for $1. We do not have a single item for $1, no. Not any item for $1. Yeah, sorry, we don't have anything for that. Okay, that's fine. All right, I just wanted to know. 哎，朋友们，2大披萨巨头全都吃瘪，看来拉斯维加斯是真找不到1刀披萨了呀。既然1美金吃不到披萨，那接下来咱看看10美金的。据说在 Costco 的美食广场能找到我想要的。哎呦，看这大披萨，一整张只要9块9毛5，正好符合我的预算。Thank you very much. 我拿着了啊，朋友们，哇，这一张老沉了，咱打开看一下啊。哇塞，这是一个双拼的大披萨，油光锃亮的，一边是满满的意大利香肠，另外一边是浓浓的美式芝士。这么大一张披萨只要10块钱啊，哇，这简直太值了！哎呀，咱先尝一下这个意大利香肠口味。哇，这个意大利香肠烤的焦焦的，吃到嘴里非常脆，然后配上底下浓浓的芝士，我的天哪，美哉美哉！再尝尝另外一边这个美式芝士口味的啊，上面的芝士量非常足，烤出了焦黄的感觉，它芝士的厚度竟然比饼皮的厚度还要厚。哇，感觉像往嘴里灌了一口固体牛奶，绝对是终极的碳水炸弹啊！哦，对了，朋友们，有很多粉丝说我上次在闲鱼挂的闲置没有抢到，所以这次我要在闲鱼上挂了一些全新的闲置，有5个耳机、5个 CCD 相机，还有一个哈曼卡顿音响，通通只要10块钱。你们上闲鱼搜“是个泡泡”，认准加认证的就是本人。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新的，多多关注哦。10美金披萨已经这么惊艳了，那100美金的披萨得是什么样啊？咱们这就去看看。Hi, I heard that you sell the biggest pizza in Las Vegas here. Yeah. So I'm here to get that pizza. How many of those pizzas do you sell a day? A day at least like 30. Wow, you're really making banks. 点完餐了啊，这个披萨不加小费，正好花了我100美金，心都在滴血呀，一定不能让我失望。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。哇塞，我的天哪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这绝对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大的披萨，36英尺的大披萨，横竖至少都有1米多，铺满了整个桌子，上边分为了4种不同的口味，每一种看着都非常有食欲。哎呦，先来一块这个经典的 Supreme 口味，上面肉量、蔬菜量满满。橄榄油的味道很浓，但吃起来又不会腻。哎，接下来铲一勺这个墨西哥口味啊，这个墨西哥风味上面有大量的香菜和墨西哥辣椒。旁边这位大哥被馋得不停流哈喇子，于是我邀请他和我一起炫。哎，no problem。比食物本身更美好的是分享。接下来整块这个布法罗鸡翅味的。
布法罗酱汁是一种比醋还要酸的酱，喜欢吃醋的人啊，一定不能错过这个口味。最后一种口味啊，纯肉口味的，铺满了意大利香肠，还有烤培根，吃肉爱好者的天堂。哇，这张披萨可以说满足了我对披萨的所有幻想。这大披萨我一个人肯定是吃不了啊，所以我刚才又要了几个大包盒，咱把这披萨分装一下，一会儿送给外边有需要帮助的人。每种口味都给它装一眼，一会儿让他们也感受一下我的快乐。OK， 所有披萨都已经打包好了，出发。